哇，那我就是第402443米啊！这个雨是这么吹的，吹得满脸都是，跟洗脸的，真的跟洗脸一样。说实话，各位朋友，不知道为什么哈，此时此刻特别的兴奋和激动啊！看到这个哈气了吗？再多一点的。留个纪念。真的是太冷了，看我的手都已经红成这个样子。峨眉山上下着大雨，吃着凉糕啊！太冷了。这个让我想起了一款游戏啊，真的叫《寂静岭》。貌似这边能住的只有这几家店了，这是真的。现在是早上的9点40哈，没起来啊！哎呀，这个没起来。不过没事啊，出来旅行嘛，就对自己好一点哈。什么时候起来，什么时候算哈。准备收拾一下，然后再去爬峨眉山吧。一会儿见。现在已经是早上的差不多10点半了吧，大概在酒店准备了1个多小时啊。现在准备去乘坐高铁去爬峨眉山，还好现在天气也不是很冷吧，然后也不下雨，应该还是比较好爬的。突然发现啊，这种冲锋衣还是挺好的哈，下点小雨的话一般也不会湿，然后就算是湿了吧，很快也就干了，还是比较适合出来旅行用的。来乐山再吃个钵钵鸡。OK 啊，吃这些啊，一会儿要爬一下午了，爬一下午。OK 啊，这是午饭啊，看着就太有食欲了，这大钵钵鸡，然后再来一杯苹果美式，完美，干杯！牛肉丸，哇，尝一下这个牛肉丸吧。还是挺好吃的。钵钵鸡正常应该是凉的，因为我感觉有点吃不惯，所以我点了个加热版的，它现在变热了，可以的。哦，这个豆干挺好吃，不错不错。OK 啊，这个牛肉啊，看着就好吃。还挺嫩的啊，就是，就是有点辣，可以的。既然来吃饭，就要吃的爽啊！再来一屉饺子和烧麦的，叫什么双拼？这个是纯韭菜馅儿的，来一下，尝一个啊。哇！还第一次吃纯韭菜馅的饺子，挺神奇的啊！一般我们那边都是韭菜加上鸡蛋的，味道还可以。我决定在去爬山之前啊，再尝一个这个。刚才在网上查了呀，这不错。OK， 这是飓风味儿的啊，面边也是葡萄味儿的。哦，这个也挺好吃。它这个怎么说呢？入口即化的感觉，挺不错。
整体也很清爽啊，正好今天也没有很冷，很舒服。OK 啊，现在是到了乐山站，准备坐一下高铁再去峨眉山啊。原定计划是早上9点多钟就去，现在已经快下午1点了。反正吧，这个出来旅行总会有一点意外嘛，这个接受就好了哈。现在准备出发，乐山站，准备进站。这明明现在是周五啊，大家应该还在上班吧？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？可以啊，都没有什么人啊，基本上没有人。OK 啊，出来了啊。这是行李寄存啊，一般1天10块钱一个，过夜25。这里是买那个过去的大巴车的票啊，往返的。刚才问了一下啊，因为现在已经快2点了，我估计今天上峨眉山应该是，反正是下不来了吧，这个时间有点来不及，所以估计要在那个峨眉山那边住一晚上。这个就是对吧，拖沓的一个后果。不过嘛，旅行啊，就是充满这种不确定性才有意思，对吧？所以现在准备上山。你得有票呀。那现在的话，这边排队，然后准备坐这个巴士去峨眉山。这里就是排队啊，一会儿就在这里坐巴士。OK 啊，这现在不愧是淡季啊，基本上看好像没有什么人啊，可以的。这样的爬山嘛，才更有体验感。要人太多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人挤人了。OK， 这个就是大巴车。这一段行程大概要1个半小时，准备先休息一下。估计到那边可能得将近3点半4点了吧。这大雾气，我的天啊，太夸张了。外面全是大雾，都看不清道路了，太爽了吧！不知道为什么一到这种有点极端天气的感觉，我就特别的兴奋啊！现在外面这个雾气特别大，基本上都看不清啊，但是我反而非常的开心。现在此时此刻外面下了大雨啊！我发现每一次旅行啊，都充满了意外啊，但是每次都能非常巧妙的化解，这也就是旅行的一个比较有魅力的地方啊。现在正在下雪吗？是，已经在下雪了，能看到。哇哦，好棒！鞋套请你穿上，红色风的鞋套啊！哇，这边下着大雨，然后据说还有雪，看来运气要是好一点的话，真的能看到雪了。一会儿去试一试了。把雨穿上没有？现在只有零下4度，而且下着雨啊，据说上面已经下雪了，所以说必须得买个雨衣了啊，必须得买一个。手机。哎呦，朋友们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！现在准备上山了哈，还要再走1.5公里啊，只能步行了。现在这个雨下的非常大，非常大啊，然后我现在裹得跟个粽子一样，浑身。这雨衣。这一回我学聪明了哈，绝对没有只穿4件短袖就来了哈。现在的温度大概应该零下1度左右哈，还是挺爽的。OK， 是不是可以看到这边雨还是很大的啊？哇，雾气也很大了，手都冻了，都红了。哇，这个大雨太过瘾了，而且是直接跟洗脸一样，直接吹到我脸上了，哇！
还是有点凉的。哇！我觉得今天真的非常具有纪念意义哦。哇，真的很冷，而且还是下着雨这种感觉，爬着山，哇，所有的元素都凑齐了哈，太适合这种叫什么？太适合旅行了哈。看到了吗？都是来下山的人啊，而只有我是现在才开始往上走。主打的就是一个不寻常、不一样。进入野生猴栖息地。还有这个猴子。哦。好吃吗？哎呀，还晓得甜。看一下这边的，哇哦！哇！你有书包你不转念了，奇迹。他害怕了，说话声音大了。这里也有2只猴子，它们在外面。哇哦，有一种人与自然、动物和谐相处的感觉啊，不错。哦，这边更多哎。哎呦！好吃不？好不好吃？那猴子啊，这帮小猴子，刚才跟我握手呢，非常的友好哈。半卷山水禅，无法手制，峨眉山特产手工茶饼，欢迎品尝购买。今年峨眉山还是挺凉的。哇，我感觉我的这个裤子还有这个鞋啊，已经全湿了啊。这边雨下的也是越来越大了，太爽了。哇！尊敬的游客朋友，您已进入野生猴栖息地，请勿投喂。大家可能不知道现在到底是有多冷啊！看到这个哈气了吗？零下2、3度吧，估计有。太爽了！但所有人都是往下走啊，真的，只有我往上走，逆流而上。这光走到这个索道啊，都快走了半个小时了。我感觉再过一会儿，天都黑了，我还没看到山顶呢。这一趟旅行意义非凡哦！我也特别喜欢这种不确定性啊，太过瘾了。哇，这边的雾气基本上可见度特别的低啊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看一下后面，太刺激了！哇，哎呀，这个雨啊，哎呀，这个雨是这么吹的，吹得满脸都是，跟洗脸了，真的跟洗脸一样。哎呦，啊！这现在是又有风又有雨啊！这个天气爬峨眉山，我感觉除了我也没谁了哈，太无敌了！哎呀呀，没有人了都。说实话，各位朋友，不知道为什么哈，此时此刻特别的兴奋和激动啊，就感觉像这种末日感啊，哇，好冷好冷好爽！来，大家看一下这索道啊，没有人啊，没有人，不排队，直接进。
师傅，这个时间还能看到日落了吗？应该也没有日落了是吧？我说刚想说这个时间还能看到日落了吗？是不是没有太阳？看不了，今天看不了，昨天天气好。没有太阳了是吧？没有。哎呦，我还想看个日落呢。好嘞，谢谢哦。好。上去大概要多久啊？坐手的时间就3分钟左右。啊，3分钟。还得步行几分钟。好嘞，谢谢。突然发现自己有点幽默，刚刚想问一句，这个有没有日落哈？连太阳都没有，哪来的日落呢？进来了，进来了。哦。哇，说实话，现在有点狼狈哦。充电啊，补充一下能量啊，来块巧克力。哇，进来了，进来了。哎呦，哇，这么大一个车。这个连相机盖子这样。哇，什么都看不见，外面全是雾啊！大概上去3分钟。这么大一个车哦，上面有个把手。这大概是3分钟左右的车程，但外面什么都看不见，可以看一下，不是曝光，是外面真的是白色的。下车喽！哇！哎 ，OK 啊，虽然我是坐缆车上来的，但是海拔高度啊，这已经达到了100%的进度，我觉得咱们也要跟这里留个纪念。哎呀，继续。这个鞋哈已经湿透了哈，现在经过这一次旅行，我决定下回买一个防水的，也防水的裤子。这雾气都看不到我上面写什么我都看不清哦，这写的什么？离近一点再看看。哇，离近一点是这样的。留个纪念。来了来了。这都看不清哦，这个大佛，雾气太大了，都看不清了。我身后这里就是那个大佛，但是因为雾气太大了，准确的说是雾气加上水汽太大了，这种若隐若现的感觉根本看不见啊。好的，朋友们，那我在这里也祝愿大家心想事成。我觉得旅行最重要的就是此时此刻当下的感受啊。虽然现在下着雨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内心特别的兴奋和激动，特别的开心。可能是又挺长时间没有出来了吧。所以说嘛，朋友们，没事的时候要多出来走一走，多出来转一转，这样的话你才会，对吧？让你的心情变得更好起来啊。这里真的雾气缭绕啊，我理解就是仙气缭绕啊，真的太爽了，太梦幻了啊，这里的感觉。山顶的风好大啊，吹得我满脸都是水。刚刚在这里面拜了一下，然后许了一些愿望，也在这里希望大家都可以自己心想的事情都可
可以实现。加油！这里正常应该就是，我估计应该就是那个云海啊。但是因为今天这个下雨，加上这个雾气实在是太大了，真的什么都看不见啊，就是一片白。不过，对吧？还是那句话呀，大家心里面有景色，这里就是有景色。看一下哦，很壮观。哇，我好冷啊！我身后就是万丈深渊，好冷啊！啊，好开心啊！哇，哎呦，真的是太冷了，看我的手都已经红成这个样子。看一下这个风啊，可能现在看不太出来啊，这因为没有对照物。看这里，这风大的。这是我刚刚中午吃完饭的时候打包的一份凉糕啊，看一下，凉糕在这里。哇，准备尝一尝。突然觉得我也是真的有点厉害了，在峨眉山上下着大雨，吃着凉糕啊，太冷了，太冷了！这种体验感真的前所未有啊！旅行的意义真的再一次凸显出来。哇，太冷了，太冷了！哇，这先放地上，再把这个倒里面。不过也没事，就这样吧。吃一口啊，这大凉糕，哇，好凉！来一口，来一口，来一口。喂，哎，太好吃了！哎，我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啊，就是有点冷。哇，好吃是真的好吃，冷是真的冷。因为在山顶上特别的凉嘛，所以容易失温，还是要补充一点有能量的东西啊。这个红糖还是可以的。我感觉，哎呀，虽然天气很冷，但是我感觉比在夏天吃都好吃哦。好吃。好吃。感觉在冷的时候吃什么都好吃。这就当我的晚饭了。我怎么感觉每次出来去这种自然风景区的时候，都像是渡劫一样，每回吃的东西都好可怜哦。不过没关系啊，重在体验和参与。开心，干杯，朋友们！突然感觉啊，刚刚说有点凉，感觉现在冷的这个水都变热了。继续出发，看一下，真的10米开外啥也看不见。哇，这一块巧克力是我最后的能源了，太冷了，不知道还要走多久啊！哎呦，现在已经能见度啊，10米开外什么都看不见了。这一次体验真的太有意义了，真的给我冻着都受不了了，太冷了，没有知觉了都快。
算了一下时间啊，今天应该是真的回不去了。我可能真的要在这个峨眉山旁边找一个住宿的地方了，还不知道能不能找到的。而且缆车不知道现在有没有，应该能赶得上吧？现在是5点40分，这边应该是要原路返回的，从这边走。这峨眉山160的门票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哈，在这边，对吧？有新知识可以在这边拜一拜啊。我是真不行了，太冷了。其实这个衣服真的很保暖，主要是这个冻手，还有就是我这个鞋湿透了，然后裤子也被打湿了，所以现在浑身上下就是一直在处于这种寒冷的状态。我下回必须要买一个防水的裤子和防水的鞋，再买个防水的背包。太冷了，这里好暖和，借点火。2025年第402442名，对不起，那我就是第402443名啊。现在是5点51分，6点钟索道就结束了。我现在准备冲刺过去，不知道还能不能赶得上。哪里嘞？哎，是这儿吗？好像不是吧？啊，在哪里呢？快点跑一跑了，应该是来得及的，还有几百米吧。看到了，在这儿。每次都这么的惊心动魄吗？还来得及吗？可以。哎呦，太棒了！哎呀，赶上了！最后几分钟啊，赶上了，没办法，幸运女神永远眷顾于我。现在是55分。这个是最后一班车啊，一个人都没有。我每到一个地方都会买一个纪念章啊，我特别喜欢。这个是纪念币，猴子的，也算是来过峨眉山喽。现在这里天色已经暗下来了，准备下山了。这叫峨眉山灵猴啊，也是野生的，也叫藏猕猴，可以。这个让我想起了一款游戏啊，真的叫《寂静岭》，是不是还有点这种感觉？周边全是雾气啊，然后人也比较少。貌似这边能住的只有这几家店了，还有那边下面有一点点。我决定随便找一家住一下得了，明天白天的时候起来再去看看能不能赌一赌运气，看看那个云顶啊。好冷啊，又冷又饿啊。这真的氛围感拉满了。现在是晚上的6点40啊，天色已经完全暗下来了。我得赶紧找一个能住的地方，太冷了。像这边基本上都是酒店和这种饭店在一起的，有点像是隐藏在这个深山角落里的这种感觉哦。哇，这个就是我今天晚上的酒店了，这就是我今天晚上订的酒店。因为这附近的酒店基本上都是跟饭店一起的吧，所以说都差不多我觉得，所以我就随便选了一家，今天晚上就住这里吧。反正明天早上很早可能就要起来了，先休息一下，吃点饭，太累了今天特别的有意义啊。
哦，准备吃饭。现在大家可能什么都看不见啊，是因为外面实在是太黑了啊。我准备找一家店吃个饭哈，这边能开的店也不是很多，看一下这边吧。哇，就这家还算是亮的。飘香饭店，这就是今天的晚饭，爽！走一天了，多吃点没问题哈。鱼香肉丝、麻婆豆腐、炒甘蓝、米饭。OK 啊，简单吃一口。先尝一尝这个甘蓝吧。还可以。吃完饭了啊，今天一天真的是非常的具有戏剧性，发生了好多有意思的事情。现在已经筋疲力尽了，累得不行，所以说今天就先早点休息，明天早上6点多钟起来，争取去看日出。明天见。